大方是女心理师赫顿最为头疼的来访者。大方的心理症结还没解开，她的丈夫老松也找到了赫顿，要求做心理治疗。夫妻双双出现了心理问题，在描述婚姻状态时，两人的说辞截然不同，赫顿很长时间都分不清谁说的才是真话。大方说老松是把家中女宾客淫变的恶魔，而老松则表示自己是个顾家的好男人，是妻子太敏感了才会想入非非。为了理清思路，赫顿还特意为这对夫妻拜访了心理学权威大师姬明聪，因为疗效甚微，赫顿还为大方退了咨询费。这是女心理师原著里的一个经典案例。在大方倾诉的过程中，赫顿多次感到害怕，身经百战的赫顿也被这个女人病态的经历所迷惑。大方口中的丈夫老松是个事业有成的男人，多金有魅力，野花们前仆后继往老松身上贴。大方讲述了老松四次出轨的经历，第三者不乏大方的闺中密友。丈夫和朋友的双重背叛给大方造成了严重的伤害，大方不堪打击，忧思过度，身体状态越来越糟糕，几次手术几乎掏空了大方的身体。大方每次生病，丈夫老松都感到愧疚，并表示和情人断了联系，大方掌握了留住老松的密码，自虐式生病。然而这却不是一个简单的婚姻破裂带来情伤的案例。赫顿转变思路，深入了解两人的故事后大为震撼，终于用过硬的专业素养为这对夫妻解开了心魔。丈夫四次出轨，老松是城里人，大方是乡下姑娘，老松追求大方没少花心思。老松人很聪明，有韧劲，有才华，事业进步飞快，而大方的成长则是缓慢甚至是停滞的。大方成了全职家庭主妇，老松在外风生水起，夫妻两人互相弥补，日子过得蒸蒸日上。乡下姑娘大方住上了豪宅，由保姆伺候，成为了身边人羡慕的对象。物质水平的提高却没有给大方带来幸福，她说男人有钱就变坏，老松就是这类寡廉鲜耻的坏男人。老松的四次背叛目标全是家中女客。老松从茶艺馆带回来个小姑娘，说是她举目无亲，老松出于善心把她带回了家当保姆，大方称呼她为小茶。小茶人话不多，但是很勤快，大方对她还算满意。但大方半夜醒来却发现丈夫不在身边，而是在小茶的房间里。老松和小茶颠鸾倒凤，动静很大，大方不敢推开门拆穿两人的奸情，因为他不想离婚。大方忍住怒气，把自己的拖鞋留在了小茶的门口。大方说，我不但要让老松知道我知道了，我还要让他知道我没慌，我等着他呢。妻子的摊牌丈夫见好就收，拿钱打发走了小茶。但小茶只是开始，阿峰是老松的下属，上门来给大方送水果，大方和阿峰很投缘，两人以姐妹相称。得知阿峰守寡的经历，大方对这个妹妹心疼不已。大方经常送衣服食物等接济阿峰，留他在家里吃饭，甚至留他过夜。老松老毛病又犯了，和阿峰滚在了一起。大方为此大病一场，老松的歉意，阿峰的讨好，让大方心里平衡不少。阿峰在病床边伺候了大方一段时间，相亲认识了新男友后，阿峰迅速闪婚离开了老松。大方出院后在游泳馆认识了兼职打工的女博士一弯，一弯年轻有活力，文化水平高，但是家里穷，为了省钱一度营养不良。大方邀请一弯来家里住，这样也方便打工，结果一弯也成了老松的猎物。一弯走后，大方又认识了负责电梯管理的乡下女孩小童。小童年纪比大方的女儿还小，人聪明伶俐，大方对这个姑娘又有了怜惜之情。在老松的数次刺激之下，大方的身体已经糟糕的没法再手术了。赫顿对大方说，每当你因为老松的婚外情而大病一场的时候，老松就复旧，就回到你的身边百般呵护，你就从中感到温暖。你得到的短暂爱护和关心，是你付出了一个又一个宝贵的器官为代价的。现在你已经成一个空壳子了，你已经没有多少本钱可以成为筹码来做这种牺牲了。赫顿误以为大方只是个在婚姻里忍气吞声委曲求全的家庭主妇，当他听到大方称呼那些女人为小老婆时，赫顿觉察出了事态没有这么简单。妻子四次帮丈夫找情人，扎心的真相。
在赫顿的引导下，大方终于意识到丈夫的婚外情其实都是她一手促成的。她把那些女人邀请到家里为丈夫安排情人，而老松对妻子的用意并不知情。老松只模糊感觉到了自己和各式女子有染，妻子是愉悦的，畸形的婚姻关系，老松既渴望又恐惧。出于忏悔，老松心里同样出现了问题，他回避了自己出轨的经历。而大方荒唐行为的背后，则是两代人的疯魔。大方的母亲是大方父亲的小老婆，地位低下，没有尊严，为了生存不得不卑微地讨好丈夫和其他大小老婆们。大方也只能管母亲叫小妈，父亲娶了十房太太，小妈是最不受宠的那一个。解放后，父亲带着二姨太跑路了，小妈继续伺候着大妈，卑躬屈膝，一辈子没有抬起头来。即便小妈已经病入膏肓，还是小心翼翼地为大妈洗脚，只因为她是小老婆。做小老婆的耻辱，大方的生母陪葬了一生。为了让女儿不再重蹈覆辙，她临终前对大方说，你一定要做大。赫顿复原出了大方母亲未说完的话，你一定要做大老婆。可是世道已变，再也不可能有大小老婆这样反人道的丑陋习俗，不管你是有钱还是没钱。假如你敢触犯天条，就要等待法律的研判。就算哪个男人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也只能金屋藏娇遮遮掩掩。为了实现母亲的遗愿，体会到大老婆的体面和尊严，大方故意为丈夫安排了小老婆。所以大方故意留下了小茶这个保姆，故意和阿峰姐妹相称，留宿她过夜，故意在老松面前夸赞女博士一般清纯有文化，故意称赞小童年轻漂亮。丈夫的出轨全是妻子一手撮合的，细思极恐的婚姻背后，是原生家庭留下的根深蒂固的伤痛。女心理师援助四次帮丈夫找情人的大方，有些心魔与生俱来。偷窥丈夫偷情，大方既快乐又怨恨。最让她享受的是，她以大老婆的身份高高在上俯瞰丈夫的小老婆们。这四个小老婆基本上都是农村出身，经济条件不好，经不住利益的诱惑，贵妇大方在她们面前有足够的优越感。虽然她也是乡下长大的姑娘，但宛如皇宫的豪宅让她有了底气。父母的婚姻对子女的影响是与生俱来的，大方从出生就体会到了身为庶女的艰辛，父亲的冷漠，母亲的卑微，身边人的嘲讽，都给大方留下了难以消除的心理阴影。做大老婆的愿望困扰了她半生，直到赫顿将她治愈，她才排解出了积压在心底的郁结。这对夫妻终于挽救了爱情和婚姻，也挽救了自己。